成仙，成道，这就是仙路。哪里来的海神，也敢和本女王大人抢地盘？仙路飘渺，世事无常，大道千载，终须自渡。万般因果，方显机缘。我师兄实在太稳健了。朴喜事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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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滚筒式！甩干式！残留的指纹、药物、纸人、法术痕迹都已清理干净。哼，敖乙，你我就此了断因果，往后莫要再见了。殿下在那里！殿下！殿下！不要过来！不要靠近我！人族真的太可怕了！五行遁法水遁，
之力，容不得丝毫伪装。土遁，木遁。渡劫的印记，成仙天劫终于要来了。从师父的渡劫经过来看，要成仙也是一个重要的步骤。道门弟子李长寿，旌旗苍天，弟子诚心立自身之道，成无忧之仙。天苍地明，我道长宁，感念苍天落下成道之劫，将成仙机缘。这样算是礼数周全了吧？好强的道运！难道这就是天道的回应？洪荒无量，劫灭生，唯道是存。李长寿，让吾看看你的道行。